大家好，那今天我们聊的主题是心脏衰竭。顾名思义，心脏衰竭，心脏就是心脏产生一个衰竭的现象。那衰竭很简单，用中文的解释就是没有力气了。你就把心脏想象成是一个急斗，或者是一个抽水马达。那这个抽水马达发生问题了，它衰竭了，没有力气了，所以不论它抽吸的功能都会产生影响。所以我们心脏衰竭就是心脏收缩，把血液打出去的功能跟把血液吸回心脏的功能丧失掉了，没有力了，所以这就叫心脏衰竭。那其实心脏衰竭很容易跟胸腔的疾病混在一起，譬如说还有肾脏的问题，因为心脏衰竭常常都是以喘来表现，或者是咳嗽，那有人甚至于会水肿，比如说四肢水肿，那所以这些病人往往会先寻求胸腔科还有肾脏科，是不是肾脏有问题啊，还是肺部有问题等等。那其实怎么查出来都没问题，结果都是心脏的问题。所以很多这些喘啊身体水肿的问题其实都是源自于心脏衰竭，就像刚才讲的，心脏没力了，抽吸血液的功能都发生问题，抽不回来，所以它就水肿，然后打不出去，功能丧失了，可能就会喘等等，或水分淤积在肺部里面，都会造成喘的现象。心脏衰竭的成因蛮多的，一般从头到脚都有。那除了心脏本身，那非心脏引起的原因也很多，比较常见的比如说心血管的问题、冠状动脉疾病，血管发生阻塞之后，心脏本身的营养供养不足，所以长久下来也会造成心肌的一些问题，所以造成心脏衰竭。另外除了譬如说长期的贫血啊、长期的心律不整等等，或者是高血压没有好好的控制、内分泌的一些失调，这些长期都会造成心脏衰竭。甚至有些肥胖的病人啊，还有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，其实这一些都是我们常见造成心脏衰竭的主要原因。通常心脏衰竭跟心绞痛的确有很多都有强大的连带关系，诚如刚才说的，那一般来讲心脏衰竭可能是最后的果，那通常前面其中的原因就是我们的心脏血管的问题，冠状动脉血管阻塞，轻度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心绞痛的症状，但最终就是到心脏衰竭，心肌细胞因为血管阻塞供氧不足，所以造成心肌细胞受损，那长期下来它的心脏收缩就会受到影响，造成心脏衰竭。所以常常有时候心绞痛、血管阻塞没有处理好，到最后都会也变成心脏衰竭。所以心脏衰竭的病人反过来我们都会看看他的血管有没有问题，是不是有这种血管阻塞的这些问题造成。心脏衰竭主要的症状大概就是喘，很多都是用喘来表现，所以当你会觉得走路比较喘的时候，那大概就要怀疑是心脏衰竭。另外就是脚会水肿，脚怎么突然越来越肿等等，压下去不会回弹，那这些都是一个心脏衰竭的表现。那其他可能是没有办法平躺的睡觉，会觉得很吃力，需要坐起来呼吸等等。那有些可能会用咳嗽来表现。那比较些微的、比较次要的，可能会觉得头晕啊、食欲不振等等，然后没有力气、消化不良，然后晚上常常起来上厕所，甚至于说便秘的情况，以胃肠的状况来表现。其实这一些都是一些心脏衰竭会表现出来的一些症状。那心脏衰竭如何去检测？那当然如果有病人觉得心脏衰竭，一定是在门诊。那除了知觉的症状之外，那门诊的医师也会做一些身体检查，看看是不是有贫血啊等等啊，然后摸摸脚啊，做心电图等等这些基本的，可能会照个 X 光，胸部的 X 光看肺部有没有积水，心脏是不是有肿大等等。那另外也有抽血的方式，看看说我们所谓的心肌酵素或者一些心脏衰竭也指数是比较高。当然还有一些譬如说心脏超音波，还有一些冠状动脉的检测，还有核子医学的灌注扫描等等，这些都可以来评估我们心脏功能指数是不是有变差，然后心脏收缩能力是不是有变差的一个检测的方法。有助于心脏健康，还有对心脏衰竭有帮助的一些饮食跟运动，其实大家都很简单，我们都熟知，跟一般的常识很像，就是第一个少烟不要吃太咸。那水分当然要摄取就要小心，如果真的有心脏衰竭病人，水分的摄取就要严格控管。那还有如果说你有一些共病的话，比如说糖尿病、高血压等等这些糖尿病、高血压的血压一定要控制好，血糖一定要控制好，这些都是我们能做的。那至于运动的话，当然就不能太过要求，适度的运动可以，轻微的运动可以，不用因为说想要增加自己的肺活量、增加心脏的强度而做一个自己耐受不了的运动。那原则上适可而止，自己觉得已经到极限了，我们就要休息，不要强去训练它。
我先介绍一个咖喱饭好了。那其实它除了咖喱饭之外，还有拉面也在那边。各位如果对咖喱饭有兴趣的话，在士林捷运站附近有一家叫隐咖喱，就是隐形的隐。他老板其实是个日本人，他的咖喱饭其实蛮道地的，我推荐大家可以去尝看看。现在很幸运，他对面就开他的拉面，他的拉面生意更好，那也是蛮道地的一个日本口味的拉面，所以隐咖喱、隐拉面，如果说各位喜欢的话，都可以去尝尝看。